Welcome to the Lightning Show. And now I'll introduce the rules of the Lightning Talk. Every speaker has 3 minutes. So when the time is up, we will mute their microphone and cut off their screen. And yeah, don't be nervous. And we would like to invite you to count down with us. So in the last 10 seconds, please count down with us. You can use it in your own language, in English, in Mandarin, and every language you like. Yeah, just count down and give the speakers some pressure. Then we can say goodbye to them with their applause. Yeah, so,中文. 中文,好,好的,好。 那欢迎大家来到 Cos Cup 最后一场活动 Lightning Talk 闪电演讲秀，那两日的议程终于来到最后了哈，就是大家都辛苦了。那希望大家都听得还过瘾。那这场的活动呢，有个规则，就是每个讲者只能讲3分钟。应该有看到前方这个讲台，这个3分钟嘛，很应该很明显。好，那么呢，就是在倒数10秒的时候呢，我们会希望大家就是用自己的语言来一起做倒数。对，那3分钟一到呢，那投影跟麦克风都会被切掉。对，那到时候也请大家给予一张这个热烈的掌声，欢送讲者下台。 对，大家都很期待这一趴。好，那接下来我们来欢迎第一位讲者，就是从零开始做一个 Linus Kernel 读书会。来，你的上传简报，有上传简报，看一下。你的简报一开，我们就开始了。So we will start the countdown when you, when your slide is ready. 第三个，很长的那一个。哪一个？第三个。1、2、3，这个。对。好，3、2、1，Go。 大家好，我是小春，开始了吗？好，大家好，我是小春，然后我要讲的是从零开始做一个 Linux 读书会的一个计划这样子。好，那我有东西可以按吗？好，自己按，对。好，然后我是小春，软体工程师，目前做的是 Linux Kernel 的 profiling 这样子，然后待过一些有的没有的地方，当过一些志工和会众这样子，然后有一些 project 这样子。对，那这是我们的社群，叫做那个 Combo， 对，然后我们的读书会计划网址在这边这样子。 对，那来介绍一下，这是一个计划，它不是学习指令。然后现在的文章大概完成80%，那几乎都是我在写，因为大家都不知道怎么弃坑了这样子。对，所以我现在来招募新的伙伴们这样子。对，看看 Cos Cup 会不会不太一样这样子。对，好，那我们在做什么呢？学习Kernel，对，学习 Linux 对，然后学习指令怎么用呢？不对，对。那我们在学习的是作业系统的原理跟开发这样子。那适合什么样程度的人呢？有点作业系统概念就可以了。对。 好，那起源就是有点长，对，那就是要做计划嘛，那就变成一个小小的社群，但是其实里面没有人这样子，对。好，那大概的话就是从开机到进入桌面有14个章节，然后我们主要是拿数媒派开始做这样子，那从开机载入到系统呼叫点点点之类的都有这样子，然后就会有一些章节的介绍嘛，那就慢慢的按一按就过去了这样子，哈。<笑> 啊，我还有多久？哎<笑>、欸，我好像时间是够的呢。对，有的没有的。对，file system， 然后视窗管理、桌面管理。来，那从每个章节慢慢学习过来，就会有一些概念。然后就是它是一个很大的专案，想要贡献 code 非常的难。对，因为你要一直被 review， 一直 review， 一直 review。那即使是写 kernel driver 的工程师，也不一定可以被 review 过去。对，所以。 我们可以做一些比较简单的事情来达到成就感。那谢谢大家，这是那个读书会的 QR code， 欢迎大家可以扫一下。对，那我还有多久？哎，1分钟哎，怎么办？哎，我不知道，不小心讲太快了。可是我没有嘞。可以那个 QR code 让他们扫40秒。 So you can keep the QR code for 30 minutes, 30 seconds. 哎，我有30分钟这样吗？好啊，不过里面现在都是中文的，所以也欢迎帮我把它弄成英文的。对，本人英文不太好，多一两百分，但我进去螃蟹就是了。对，可是有人不知道螃蟹是什么啊？对，我不知道这边右下角有没有？哎，我们来看看右下角有没有。 耶， yeah， 没有，我们被淘汰了。8、7、6、5、4、3、2、1。 我们被 Intel， 这个 good time control， 你很会控制时间。我只是很紧张。
那下一个题目是，Ubangkan Asia Liberal Office Conference Asia in Indonesia. Welcome the speaker. Welcome, welcome. Hi. Thank you. Okay, the time starts now. Hello, so I'm Yongbin Ah from Ubuntu Korea. I'm also in the UBCON Asia team. I'd like to introduce about UBCON Asia and the LibreOffice Conference Asia, which is happening in October in Indonesia. So what is a bit about the UBCON? Sorry, but I don't know much about the LibreOffice Conference, so I just talk about UBCON here. So it started in 2021 during the pandemic. I just started hosting it because it didn't exist yet. So, and it's basically an event for gathering Ubuntu communities around Asia, and so let them exchange and share their some use cases around the Ubuntu projects. And we host our event every year in different country so that we can engage with diverse Ubuntu communities around Asia. So this is our previous edition. We hold online events and in our first edition. And last year, we hosted our event in Seoul. This year, happening in Indonesia. It's not happening in Jakarta, but we're happening in Jakarta. So it will be on the UNS. We are still open for call for proposals, which is the deadline is tomorrow. I think you might think you don't have much time to think about the topic and submit your proposal, but actually not, because it is you still have much time, because a lot of people, they think about the topic one day before the deadline and they start writing proposals 6 hours before the deadline, and when they submit 10 seconds before the deadline, they submit the proposals, and like, everyone says like, oh, I don't know much time, give me some more time. So, like, so if you want to submit your proposals regarding Ubuntu, LibreOffice is also great. If you have some interest regarding the open document format, Ubuntu or something like cloud computing, you can submit the QR code right there and submit your write your proposals and submit your topic today. Yeah, same thing in the Chinese. I actually got some help from the RJ from Ubuntu Taiwan. Thank you for that. Where's RJ, by the way? No? Yeah, we're also looking for sponsorship. Yep. 6, 5, 4, 3, 2, 1. Yeah! 谢谢讲者。Thank you. Nice control. OK. 谢谢。好，那我们欢迎下一位讲者，从事城市教育的心得分享，挂号略挂号。哦，时间。好，对不起。有麦克风了吗？哎，是你啊，可以上台，可以直接讲，开始。好。他的简报还没出来，简报会出来。这的。没关系，没关系。好，开始了。好，那我是张建轩，我今天要分享的是我在从事城市教育的心得分享，然后顺便闲谈一下儿童城市教育。那这不是很重要，就是这是我，然后我大概做这一份工作有半年的时间。那和大家说一下，海源很棒，请支持海源。好，那再来我要分享一下，我觉得在做这份工作，然后我觉得他们就这些小朋友参加城市课程的优点还有缺点。那优点我觉得是说，他们就会比较早去接触这些东西啊，然后赢在起跑点嘛，然后有基础有锻炼，比较有逻辑。然后最重要的是长大可以来研讨会，是免费的点心，很棒。好，
那缺点是什么呢？我觉得缺点就是，有些小朋友可能他们没有兴趣，那他其实就是会变成说，这只是他们家长的希望，他们想要小朋友学这个，他们就学，然后反而会让他们反弹，或者说小朋友只想玩电脑。我相信很多人应该一开始接触程式是觉得电脑很好玩，因为我也是这样。好，那我自己的心得分享就是，我觉得说在做这个啊，我看着他们如果做出来，我会觉得很有成就感。那和他们互动，我也可以知道他们现在喜欢的是什么，他们现在流行的是什么。那毕竟这也是从自己的兴趣去延伸出来的一份打动。那我觉得就还蛮好玩的，又不会占太多时间。那如果说像我自己有时候遇到可能他们做不出来，或者他们不太能理解，那我自己的想法就是我会换的方式去引导。那或者是说呢，我也可以用他们时下流行的游戏去做举例，这些等等之类的。我还有一分多钟哦，对，大概是这样。那这份工作我现在是大概做了半年，反正还有时间，我就回到这里来说一下好了。赞啦。好，那我现在是大学生，然后这份工作我做了大概半年，然后写程式大概是七年的经验。对，大家看得出来，我第一次写程式是写 C 加加。好，然后这是我的网站，有兴趣的话大家也可以看一下。那我现在是念台中的和大，不要把中去掉，那不能和这边这一间学校一起同一的简称，不可以，会被骂。好，那我剩下的时间应该也不多了。那我的报道其实基本上就是这样，三分钟也快到了。那大家明年见，拜拜。谢谢。好，那下一个讲者的题目是：阿室友很开放吗？哇！叫我开始我就好，预备开始。好 ，OK， 好，我本来有在犹豫说到底要不要讲这个题目，但是我想说那就抽签吧，啊，抽中了我就讲这样子，啊，就抽中了，所以我就讲。好，那就是一些感触跟随之的感想啊，就是像比如说拉玛兔嘛，大家知道说他是讲说 open source 嘛，啊，真的 open source 嘛，看来甚至就不是嘛，对不对？所以很奇怪。那有一些云端服务 server side code 没有开放，他只是提供很多 MIT 四处的范例程式嘛，啊，这样他要来投这个 conference， 这样到底要不要叫开放，我也不知道嘛，很麻烦嘛，对不对？对。但我今天不是要讲他们，因为这些东西都是商业组织，他们已经设想好，他已经去做的事情，他知道他在干嘛，所以那 OK， 那我们就是要还是不要？这个我觉得我不是要讲他们。那 Cost Cup 还是会被当成一个技术活动嘛？那我们来参加这个的东西的时候，有人曾经就讲过这句话哈，我其实不在意什么开放源码，我只是想要推好用的东西而已。这个我其实相信是很多 promoter 自己心里面想的话。那我们看到这种东西，到底心里面应该怎么想呢？我们到底是热爱技术还是热爱开放？我不知道，那这是对外的，对外我们在行销的东西到底是什么东西？我一直都有提出这个问题哦。对，我有参与过 Cost Cup 很久一段时间了，现在还在参与了，不是好像没有一样的。那对内啊，这群志工到底是热爱办活动还是热爱开放？啊，我们在对，而且这也是很麻烦。那我们到底对内对外到底在行销是什么？我一直都有这个问题。那如果假设我们弄得很严格的话，会变怎样？曾经有人在 Cost Cup 这样子打脸台上的讲者，他说不客气的讲一句，某某公司哈，整个 Android Open Source Project 里面来自某社的贡献可能还不及我一个人多。他就这样直接讲哦，就是在台下直接举手。可是后来结果其实不错，因为台上那个人本身 mindset 很好，他直接邀请他去那间公司工作，后来做得不错，对。但我也有一个不好的 case 啊，魔之工寮是一个用志工让人家申请活动场地，有人来申请的时候，他说他是免费的啊，然后我们就说啊，不好意思，单纯免费参加可能不太适合啊，我们有一些建议怎么样？他就只是说啊，只是学生分享而已，我也不知道开放什么 不然这样我不申请了，那就真的再也不出现了啊，我们好像少一个机会啊，所以我到底在行销什么？我就这个地方变得很尴尬，那我就想到。Creative Commons 其实里面所有的 license 也不是全部都是 free license， 它也是有保留一些弹性。那有些人的讲法就是说啊，有些东西不开放，但是对大家有帮助啊。可是那这个群体这个社群，我们要往哪里去吗？然后或者有必要用这一群志工的时间、心力跟赞助来帮他们做吗？那或者我们要怎么协助他们，而且不被收割？我觉得这是一个对我来讲，我这几年一个蛮大的问题就是这样。那讲这句话的人，他其实因为那个时候对方的回应其实也没有推开他，所以他后来做了二十几年的 open source 的 project， 然后站在这里讲这个 talk， 所以其实还是有可能的嘛。那我就想说，到底阿室友很开放啊？我是有很开放吗？我就最近就在想这个问题。
然后想说啊，也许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大家一起来想一下，好，就这样，七谢谢六，好，谢谢。好，那我们欢迎下一位讲者。控制也不错，在好。那All Stack Trash Talker。All Stack Trash Talk。Trash. Sorry. Okay. So we'll start now. Okay. 好，那个大家好，那个今天我还讲着，结果头都讲错，是 Four Stack Trash Talk。这做一道 Trash Talk 是因为这东西完全没有营养，也没什么内容可言。对，好，那这个大家说，我小 B 今年35岁，很不幸35，然后闪电秀上次有去过5年大于5年以前。然后呢，关于我的图都是土狼犬，为什么叫土狼犬？大家可以看宝可梦图鉴，这个很符合我对于我这个人个性的描述。好。那接下来就是说我为什么要说这个题目，因为其实我工作跟我业余在做的事情，其实这是一个完全的 full stack 工具人，然后我这几年用的工具就是 Python 啦、 TypeScript 啦跟 Postgres， 大概就是我自己最惯用的三组工具。然后呢，我在公司里头，因为我叫 Tim， 然后因为我的工作就是给我一个 input， 那个老板叫我分析什么东西，我的 output 就是这东西长怎样，你要怎么做，所以我在公司里头我戏称自己叫 Tim GPT。好，那如果你们有玩一个神秘的洗衣机的话，我也有写一个业余的成绩网站，大家有用过的话可以看一下，没用过就当然不存在，没关系。好，那我们接下来要讲的事情是，我为什么会突然讲这个主题，主要是因为我自己在工作，在做前端或后端的时候，当我遇到一个 open source library 的时候，我都会先看一下，哇，我这写得好好，看绿豆饼好漂亮，然后看起来也好用， demo 也很棒，可是真的打开来之后，真的觉得一切都很美好，直到你接下来打开里面，真的要拿它来工作的时候，或拿来做事的时候，遇到一些莫名其妙的问题。例如第一个，就是开发者很热心，他手把手教你用，可是我就是要查一个某工厂怎么做，他跟我的说，好，你要先贴这个，这行那行，贴，然后这都可以用了，然后哦，我看了老半天，哦，我要做这件事，为什么你从头到尾教我了一遍？你讲重点好不好？我绝对不会说这个套在 Face API。或者说我在今天我在改写另外一个业余的网站，然后我需要做表格，然后呢就发现有一个 table library， 它出了 N， 它这个版号已经出了 N 版，结果我看了文件根本还没写完，只有 demo 而已。然后我说这我的作业功能，我不怎么哇乱乱翻翻老半天，我花了6小时以上的稿子还要干嘛？还有那种就是某一个 router， 他每跳一点你改一次，每次我觉得啊，你为什么要跳一点你改一次？这样子搞死谁？啊，贵的要跟老半天。然后呢，就大家这些都在抱怨，只是有一些都是叫那种极为普遍，还有一页，有一些东西就是当你遇到酷达或者遇到之类的东西，就遇到一个问题，你光是要能动，例如说我今天要能动，可能要 container， 还有一些环境，刚刚说你要到酷达啦 Python， 然后就会失败了好几次。或者说有一些极为普遍的问题，解法还不一定对，然后就发现下面盖了上百楼，然后每个人都提出一种解法，我试了2、3个才会动，然后再改一下才会动，这种 case 也很常见。好，那么呢，所以我在公司就提出一个东西叫开源三件套，就是你看一个 library， 就是要先看它的文件，看它的测试，看它的 issue。当然觉得文件写的是对的，可是你动不了，看它测试怎么写，它的 issue。八七。所以我觉得开源很难，所以大家的你想做 hero 跟愚人，好，这个方式吗？拜拜。下一个主题是伺服器重启攻击手法分享。喂，喂，等萤幕出来我就开始了。OK， 哎，还没出来？还没。好了。哎，没有，哇，没有。哦，开始。好，大家好，我是林博仁，然后我是一个微运，然后今天要分享的是要给这个自己有租第三方服务器，或是就是租第三方的机房的服务器的这样子，对，然后不想被变成肉鸡这样子。好，那首先就讲一下发生什么事情，就是有天就是我管的服务器突然被重启了，凌晨的时候重启，然后因为我们服务器是比较特殊一点，就是要重启之后要手动把服务器起来，对，所以说有登去看那个日志，然后日志都没看到什么问题，对，所以自己重启应该不是什么大问题，直到说就是我们下一页，好，那直到我们发现一些不太对劲的地方，像是有这个文件呢，它的修改时间居然是在未来，现在是12:16，然后结果它是修改时间是12:56，然后我们在 HTOP 里面看到一个
长得像这个核心进程的名称 的一个进程，然后它是对外建立一个奇怪的连线，还把自己砍掉。好，那基本上就可以确定说主机已经被中毒了这样子。对，然后Never live demo。 好，那基本上我们可以推测它的攻击原理就是说，那个透过机房的 KVM 设备或者 IPM 它取得控制台权限之后，直接给你 control delete， 然后你的主机就被重启了，然后就把那个系统开到自己的开机点，那你主系统有什么安全的设定都没有用，它直接开到另外一个系统里面，对不对？所以就直接把木马埋进去，然后再重新启动这样子。好，那为什么会产生未来的文件呢？它基本上因为我们的服务器它是那个把硬体时钟当成本地时间，所以实际上硬体时钟是纯本地时间，但是劫持的系统它是把它当 UTC 时间，对，所以说在重开回来之后，它进的档案它就会持续再多时间再多八个小时这样子，对，原理大概是这样子。好，好，那我们有分析一下原理，就发现说啊，我们这个主机 IPMI 它居然是直接连外网 IP。直接在公网裸奔。对，好，那当然也不排除就是机房内部人员自己干的啦，就是自己想要养肉鸡这样子，以为你不会发现。好，那怎么防止呢？就是首先要确认你的 IPMI 有没有什么不安全的设定这样子，然后你的服务器的韧体的最好的设定密码不要让它从别的开机装置开机，然后你自己要做这个服务器的重开监控，打异动监控，然后如果说服务器被重启的话，就要做安全检查这样子，然后不要选便宜的机房。好，那这边可以分享一下，就是说，好，那工商服务就是这个东西，大家扫 QR code， 谢谢。So let's welcome the next speaker, and his topic is.Gnomed Asia Summit 2023. So, microphone. Yeah, so. Okay, I'll just make it short okay, and simple. Start. Right. So, my name is Shazwan. I'm a Gnome Foundation member and also Gnome Asia community members. So, I don't want to talk about Gnome. I think you guys use Linux. You guys know what is Gnome. So I'm coming from Gnome Asia community, which is already organized for Gnome Asia Summit. So we start since 2008, starting from China, and then goes on. And then the last one actually 2022, Malaysia is hosting it, which is my country. So for this year, we are gladly to announce. Wait, before we announce it, this is our last event photo. I would like to share. So this is at Kuala Lumpur last year, December 2nd to 4th. So for this year, we are gladly to announce Nepal will be our next home for the event. So it will be happen to at Xavier College Kathmandu. So you can just Google it. No worries. If you cannot submit paper to Lauka, because tomorrow will be so why don't you submit? Oh, sorry. Why don't you are submitting to our abstract? So our abstract will be our CFP call for paper will be starting at 1st August. First August, the whole August, I can say, the whole August. So probably if you go to the website, our website, events.genome.org, you can see all the details, what kind of talk you can submit, you can submit anything except other than open source. So I think that's all from my side. Hopefully, I can see all the faces here coming to Nepal later, hopefully. So yeah, I think that's all for me. So see you guys in Nepal. Yeah. Oh. OK， 好，那我们谢谢讲者。那我们接下来下一位讲者是开源软体中文化帮帮忙。
请我们讲者上台。啊，你好，好。开始，好，开始。好，不要浪费时间。嗨，大家好，我们在找大家投票，因为我们决定下一步到底该怎么做，就请大家现在就可以把手机转到右下角那个 QR code， 可以直接扫描，我会一路把它放到最后。对，好好好，我会放到最后。对，我知道大家那个不可能下一页就不见了。对，好。那个，我们这有点像在玩桌游，然后决定下个格子是什么。所以现在我们面临到人生最大的抉择了。好，你会看到17个产品跟专案，我们不知道到底该怎么办。好，有跟密码管理器有关的，双因子认证有关的，讨论区有关的，表单套件有关的，工程绘图、3D 绘图、私有云软体管理、3D 图像、影片剪辑，还有电路设计。好。还有 GIS 绘图分析，好，这一坨东西呢，我们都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我们想要请大家能够花一点时间呢，帮我们投票，投出你觉得我们下一步可以做。我们要做什么呢？我们要如果你在闪电秀投票之前呢，你是可以到开放文化基金会领饮料的。但这是在开，这是在此刻之前。那此刻呢，如果你协助我们投票呢，你等下可以来找我。拿小赠品，但是呢，我刚刚看到很多人拿手机，我有点害怕了。我不知道大家现在真的会拿出手机帮我们投票。好，你找得到我就真的给你赠品。好，那这个计划呢，是数位发展部民主网络司公民科技科在发起的一个开源软体中文化的计划。对，那这个我们此刻阶段要调查，我们下一步要做什么东西？那我们希望收取越多人意见越好。那这17个项目呢，如果你有。觉得有更好的专案的话，最底下有一个其他，就你请你把你的专案，你觉得哪一个比较好的软体或专案，直接写进去，然后贡献给我们，让我们知道。好，那数位部那边是想说，不仅是要从内部去推广开源，也希望借重政府的资源，然后让全民都可以使用开源软体，然后所使用的软体做初步的翻译跟落实中文化的部分。好，我们前一期已经先做完了5个，就这5个项目。那我们时间还多少？哦，17秒啊。那个大家可以看一下，就这5个专案。那你可以去哪边贡献呢？你直接到数位部的 GitHub， 大家不知道数位部其实有 GitHub， 我们已经把专案直接移过去了。你可以直接去贡献，直接在数位部的专案上面贡献。其实很好找，就打数位部 GitHub， 然后就找到，然后。在里面有5个专案，直接去找，然后直接去贡献是非常欢迎的。好，最后还是请大家协助。好，大概就这样。好，谢谢大家，谢谢。谢谢。那个，今天大家都就是场控大王，就是大家是不是觉得就是有点不够刺激，没有看到人那种很慌张的样子？好，那接下来的讲者是想要有100 Gbps 外网吗？加入我们吧。那我现在 key 一下简报网址，好，叫你帮我关掉了。哇，这个要计时吗？不行，这不能计时。好，好，那想要有100 Gbps 的外网嘛，那加入我们吧。那 slide 的网址在那边啊，我刚用手 key 了，大家也可以手 key。好，好，那我是谁？我是尤里恒，那叫海豹。好，那我还是个大学生啊，对我还没毕业。好，好。那我是资讯，就是比赛就是相关一些比赛参加者。好，那常常被叫赛棍，但我不是，我把奖金都来砸我专案了。好，那我是一个网络爱好者，那有维护一个 AS， 那就是 Atomic System。好，如果在玩网络就会知道，那底下是我网址。好，那记得 CosCup 2021，我讲过 Lightning Talk。好，那是讲过一个在台湾搞一个友善的网络环境，是不是搞错什么？好，那我们现在解决什么问题？那就是，你以为的网络路由应该是这样，你跟游戏伺服器，直接连接很快，好，并没有，好，那实际上路由是，就是你会，可能绕到美国，绕到新加坡，绕到香港，那再连到游戏伺服器，好，那简单来说就是，你的延迟会很高，然后也会掉包，好，那要怎么达成？那就是跟伺服器接一条线，好，那为什么这么难？因为很贵，很贵，很贵，好，那既然这么难，那就再来弄一个吧，好，那是什么是 I 叉？那什么为什么需要 I 叉？那就是如果没有 I 叉，那你要跟每个单位接，那就要接一条线，那这样接起来就会很多线，好，是 N 乘以 N 的 N 减一，那除以二，好，好，那如果过 I 叉的话，那就是大家只要接一条线到 I 叉就好，那当然，我们就弄出一个专案叫 HDI 叉，那缩写就是 HDI 叉这样，好，那顺便让同工，不是，我是说学生可以让接触到比较贵网络设备的机会，
那像是哎这几个人，好，他们就是接触到一些网络设备。那我们旧的网络设备长这样啊，新的上了100G，那很贵，好，那我就可以提供100G的接入。那与国际接轨就是像我们一些跟国际组织接20G，然后10G、100G这样。好，那可以贡献公司在一些不同的社群专案，来回一些 mailing list 的问题。那我告诉各位网络可以干嘛？那就是Google Space 最近在砍人，那可以逃难。好，那或者你可以跑 speed test， 可以跑40G。好，那AK不够快对不对？好，我们可以跑157G。好，哦爽了。好，那么流量大概是peak 大概在45G 左右，那 daily average 大概是在13G 左右。好，那我们赞助商大概是这些。好。那我们现在缺什么？缺台湾 ISP 业者们。好，那如果有认识的，可以帮我推荐一下。那就是可以增加你的网络速度，然后顺便就是帮我们省钱这样。好，那如果拉进来，我直接送一个40G 的 LR 模组，这个大概10000块。好，就今天刚拿到的。好，那对于网络有兴趣的，可以加入这个TWNOG 这个社群，那或是加入我们，或是赞助我们这样。好，那这边再晒一下猫，应该还有27秒。27秒，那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好，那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查一下 STIX。那对网络有兴趣可以去加一下这群组，那大家相信10秒可以守 key 吧，可以吧，没问题吧。好。9 8 7 6 5 4 3 2。好，谢谢大家。好，感谢讲者。哇，这个时间控制非常的好。好，那我们接下来欢迎就是最后一位讲者，给我3分钟。原来是我们吗？好，应该要开始计时了吧？没有人按。做好了没？我要开始计时。计时。Thank you.
那个人生最漫长的三分钟。This is the longest 3 minutes in my life. So, the lightning show is now over, and stay at your seat, and we will have a big photo shoot for all of us.